地方的厕所，它有个袋子，你拉了屎以后踩那个，它会以袋子把屎给你装起来，装成一包一包的。我第一次遇到这种厕所。我上来了，登顶了。我现在在这个瀑布的半山腰，海拔3200。我现在还是在这个瀑布的半山腰，海拔3180。我现在就在松潘的莫尼沟景区里面的扎嘎瀑布，来看一下。这个瀑布高104米，在一整片的松林里头，然后这个地方海拔3194米。我发现好像不能等了。刚才我去问下工作人员，我说如果我们等到雨停了再过去，3点钟再过去的话，肯定他说可能有点赶了。要不然我们就先把车开到景区门口去，到了景区门口说不定雨就快停了，对吧？哪儿？哦，那就好，我以为你们带伞的。但是这个雨说实话真的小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发了，出发去那个扎什么瀑布啊？待会儿看一下名字我都忘了。走吧，去开车出发，开过去还要30多分钟呢。原来这个地方是叫这个扎嘎瀑布，莫尼沟风景区扎嘎瀑布。我们准备开过去了，一共有20公里，要开36分钟，要穿过这个古城，准备走点出发。哇，穿过这个隧道就是高山。为什么还有这么多房子呢？应该住山上啊。哦，这个是扎嘎瀑布，倒左，2道还倒右看。哦哟，好多牛对到我。哦，那。哦，他真的瞪到我们的，你瞪到我们干啥子啊？但它眼睛大得很。哦，各种颜色的牛，可怕。杂交的。这个牛它妈妈杂交的不得理了，老在这边看。莫尼沟漂流，这还有漂流，这么大的雨哪去漂流啊？看一下这外面一个停车场，然后我问工作人员，他说可以直接开上去，可能是车少吧现在。我们直接开进去，可以少走好多路哦。来，莫尼沟。我们进来了，我们买的是那个就是一个景区的票，你们可以买联票，联票就是100块钱可以耍2个景区，而且可以分2天，比如今天耍一个，明天耍一个都可以。我们是只买了一个，因为我脚痛加上下雨，啊，是不是到了？但是好像还会开，我再往前头开到没得路为止，要不然这么大的雨，看这个雨越来越大了，我们今天都变成包场了。那么多停车。我晓得，我往前头开到最前面去。哪儿瀑布？哦，就到了，那么近。哪儿？那个黄色的瀑布。哦，我们直接开到顶的话，那不是都直接看得到瀑布了？是啊。不过雨也太大了吧！这个雨明明天气预报说的3点钟要停，现在都3点半了，雨越来越大了。这么高海拔的一个山卡卡里头，还修了一个这么现代化的这个房子，厕所还比较干净，应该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哇，看下对面上山了，我们要在这儿飞无人机好爽啊！可是下雨。对，等雨停了吧？等雨停了，我们来飞一个。这儿可以吸氧，免费进去吸氧。如果你觉得你晕了，看他们这儿有个吸氧吧。咋子了？你要吸氧了，快去！这地方的厕所，它有个袋子，你拉了屎以后踩那个，它会以袋子把屎给你装起来，装成一包一包的。我第一次遇到这种厕所，它就不用冲水了。这还挺方便的，你们在那儿买这个旺旺仙贝，还有买这个泡面，买了之后就在旁边坐到吃，就可以泡水了，对吧？好舒服啊！走。都说松潘很坑很坑，我到目前为止我还觉得一点都不坑，还挺舒服的，对吧？主要是如果不下雨的话，那就更好了。哎，哦哟，我们正说我们很孤独的时候，来了一大车游客，让下这个小车。突然就来了一车，应该他们都要进景区的，这样子我们不孤独了，有人陪我们了。走，他应该走到前头去了，我们先走吧。我看下这个介绍，你过来哈。快来，扎嘎瀑布景区游览推荐。扎嘎瀑布景区全长只有2公里，2公里就有16个景点。我们最主要就走到这儿里头，然后还可以看下这些小景点、小瀑布。这个好像关西瀑布。我在想，以前这个地方如果不是景区的话，有没有人呢？这个地方应该全部是原始森林吧。这个松潘
它以前叫松洲古城的时候，就是因为它这个松树太多了，比较出名，所以说叫松洲古城。多好听的松洲，哪个还那个朱元璋把改名字改成松盘的了？还没有到，就听到旁边瀑布的声音很大了，很大了。这儿一个亭子，休息一下吧。我感觉走一下就休息一下，我嘴巴有点污了。阴水店，哇，山泉，来喝一点儿，喝一点儿。我看这儿的介绍。甘甜美养颜，养颜解决高反，我只需要解决高反。海拔3159，缝隙里的流出来的，距离出口300米，甜不甜？甜。真的吗？假的哦？真的甜吗？我试一下，来好喝。试一下，试一下。明明就不甜嘛，还是有股自来水的味道。算了，不喝了，走。你看走哪儿流出来的？你看走那个洞里头流出来的，那儿有个洞，走那个洞里头一直流，咋那么干净呢？它从土里头流出来的，就到了吗？我感觉没走20分钟就到了。哦，前面应该还有吧？应该还有其他景点，不可能那么快。那么快我就觉得我70块门票不值了。佛山铺面积近600平方米。哦，还没到。这是一个景点，这个泉也算个景点，然后我们还要去这个观景台，还有180米。到处都是这种小瀑布，感觉很舒服嘞。看，一路上都是跟到这个瀑布流下来。左边是大瀑布，这儿右边是小山泉。哦哟，前面又有一个小瀑布，走，又来了，看到右边，可以下去耍水就好了，夏天的时候。哎呀，所有的这种水都是从前面那个大瀑布流下来的，这大瀑布还是可以噻，高100多米嘞，还是比较壮观。打架瀑布中段地震灾点，哎，我发现这个有意思，看这个监测员的名字，恶魔柱，他的名字叫，他们上主人的名字。哇塞！左边这条路塌方了，写的不让走了。我们现在走右边这条路上去看啊，左边能不能走？哦，可以走。我看下这个树的根，这个树倒了，但它根还在这个泥土里头露出来了，应该是这儿塌方了吧？然后这个树根就露出来了。往上面走是铺顶，我们往上面走吧。这个铺顶的路不好走哦，看不到头了，咋个？一直爬坡，在这个高海拔的地方爬坡好累哦。继续还要往上走，哦，看不到头。这些路好难修哦，它在这个山顶这样子修路，山路18弯，看底下，哇，好高。哦哟，这个木头好危险啊！应该很少人爬到这个顶上来吧？一般在底下看了就走了。我带你们看山顶，这边好壮观，继续往上。越到上面越壮观。哇塞！哦，好烦哦！我们这个氧气瓶的盖盖掉了，我现在只有这样子了，用这个洞对到鼻子吸氧。现在我在瀑布这儿，然后嘴巴污了。好，这边。有没得用哦？除了我们没得游客往这上面走，
哎呀，我现在都有点高反了，我还要继续往上面走到最顶顶上去看一下。走吧，太难走了这个路。这儿路中间还长了棵树，这个树应该是来起伏的，来把它包到。哦，好，走，继续走。哇塞，我离这个瀑布越来越近了。哇，这个是在底下看不到的画面。这边也有。哇塞！全是钙化。我的妈呀！哇！我上来了，登顶了，只有我一个人，登顶了。看，哇，好牛逼！我在最高点。我现在在这个瀑布的半山腰，海拔3200。我现在还是在这个瀑布的半山腰，海拔3100。好了，我现在准备下山了，走了。哇塞！啊，你说？啊，还有多久？还有10分钟吧。上，快上！上面是，可以贴着瀑布的，贴着瀑布的上面。跟你们说，我终于下来了，千万不要相信这个还有74米，起码我走了15分钟，可能还不止。哇，我慢慢走上去的，千万不要相信这个，你们千万不要相信这个，这个是忠告。哦，现在人们怎么变多了呢？我现在走这边准备出去了，我们是走那边上来的，我看下这边的风景怎么样。下来也一路都是这个，看这个石头。我不晓得是石头还是啥，已经被冲成全是一层一层的这个痕迹了，看到好特别哦。这一片这个池子有点大，不会又是个景点吧？看到这一片好宽啊，好像就是一个观景台，然后又是往下面流，又变成这个样子了。哦，这儿有棵树，这一片好独特哦，它所有冲刷的地方都没长这个，都没长植物，这儿居然长了一片草。它一直冲刷，这个草都被冲死了，好奇怪。这边上长了一片草，而且这些树长到水里头，看到没有？这树全部长到水里头活得上好的，就说明这个树是淹不死的，全是树里头。感觉这个地方水比上面所有地方水都要深一些，起码有将近1米这个地方。如果它允许下去游泳的话，天热的时候在这儿下面游泳好爽哦。一路上都是有厕所的，这儿还不错。而且这个厕所都比较干净。完蛋，我发现是不是走错了哟？要一直走这个上坡路了呢。我们进去的时候很简单，一下就到了。下来走另外一边的话很远，我感觉。我的天，我上来了，天塌了呀，家人们！想哭。我走出来以后是下停车场。我们刚刚开车停到上停车场的，还在上面很远。我服了，早晓得我就走左边的了。哦，这样子咋办？然后一个车都没得上来的了，要不然我会拦一个车。我说我去招手打个便车，请问能不能帮我送上去？这样子咋办？我走路走上去啊！我的天，啥都没得。哦，我完蛋了！停车场停的车，然后走这儿出来，结果是，咋办？走上去了？哦，太惨了！走马路嘛，走里头有小路，只有走大马路的。哦，太惨了！早晓得走另外一边上去的。啊，
啊，我车停在上面。啊？啥子？没有，他们走的另外一边，我想走这边看一下。对，好，谢谢。无语了。这个司机大哥，我一直在给他打话，我以为他要送我下去，我看他往车那儿走，我以为他要送我的，所以说我一直在打话。结果人家是往下面开，我不好意思喊人家送我了，算了。我还要走很久。本来我脚就是个掰子，走路一掰一瘸的。既来之则安之。哇，好多松果，应该有松树。我走里面这个赛道慢慢散步上去吧，就当我体验了一次阿尔沟徒步，在松树林里头走，人都没得。这个时候应该来一个逝去的过往。哎，后头咋没人接到唱呢？不是逝去的过，哎，你接话噻？逝去的怎么回事？不是一般唱这个，旁边有人就要接到唱的嘛？咋只我一个人唱呢？我看网上的视频都是唱第一句，马上有第二个人、第三个人冒出来唱。我多么希望有人啊！逝去的过往就别再回头望，逝去的过往。真的没得行囊，还能不能去耍呀？我看到希望了，这个男的应该就是这。就我走掰了很近。我回来了。哎，不知道。啊，还要往上走吗？为什么没有看到那个景区的那个什么卖方便面的呢？继续往前面走，看下现在这个山已经被云遮到了。家人们，我终于回来了啊！就这几辆车了，已经没车了。看一下，他们都是包车的司机在等乘客啊！我要休息下了啊！然后我们就开回松洲古城去找晚饭吃。我走回来，我才发现工作人员都下班了，门也锁了。然后我发现有个很坑的事情，看到没有？你们千万不要相信外头的人，看哈。这个景区里面卖氧气瓶15块钱一瓶，我在外面买，他说是25块钱一瓶，2瓶50块钱。你们以后不要相信外面的人说景区里头很贵，看吧，就直接不用带，走到这儿里头再买都可以。他们两个走这边出来的很快，而且我问他们在哪儿，结果他们在车上，好搞笑，我搞忘锁车了，他们直接就在车上等我了，等了很久。